就是他一直有点咳嗽嘛，一到晚上睡觉之前刚躺下就咳嗽，或者是刚睡着就咳嗽，然后半夜2、3点钟之前咳嗽，然后早上起来就咳嗽，有时候咳嗽，但是咳嗽不是说的特别严重，就是抠抠抠的几声。完我一开始以为他是就感冒没好利索，完后来就发现他一直这也有一段时间了。完我后来合计是不是积食啊，我也没太在意，完但是一直咳，就现在晚上吧，有时候躺下先咳几声，完事他就像醒了，睡醒了，就比如上厕所尿个尿，然后他一动他就咳几声，就像那个口水刺激到他嗓子了，他咳几声，然后就这样咳。反正他是考虑啊，内有热，外感寒，所以呢，我建议呢，首先是从饮食摄入这方，咱们说白了，能吃的状态下，晚饭给他个8分饱，然后咱们用点药就能解决这问题。